这是不是你隔离时期的日常生活？没有诗和远方，只有床和冰箱。对于被困的小康来说也是这样，失去了对于比赛第一的渴望，只剩下防备毒气的恐慌。而这一切都要从住进旅馆前说起。此时的小康还不知道自己的命运，他们的自行车队封闭训练，想要拿到第一。大家开开心心开启住宿之旅，却发现旅馆的周围全是森林。他们原本还在担心这里如此偏僻，因为孤岛的店名真的符合体意，但是店主对他们热情无比，一番交谈让他们打消了顾虑。店员们放下行李，原本准备休息，结果全都瞪大眼睛呆在原地。原来蓝蓝的泳池边全是美女，大家便开始了夏日的 party， 寻欢作乐，一切都如此随意。夏夜的篝火旁，大家围在一起。这时教练突然听到一声微弱的尖叫，声音转瞬即逝，大家起了一身鸡皮。隔天小康早早地开始自行车修理，却发现店主鬼鬼祟祟拿了好多工具。他猛地一眼盯住了店主，店主假装没事，然后开车逃离。没等他回去告诉大家这个消息，就对刚来的安妮见色起意。明明人家还是小哥的女友，现在却变成了他的命中注定。今天清晨所有人都很开心，只有小康左思右想，不言不语。又是一个明媚的白天，队员们开始了正式训练。自行车的速度比跑车都快，小哥摔倒差点一命归西。前方的几个队友只是瞥了一眼，觉得他变成粘猪实在有点丢脸，于是前几个队友便继续上路。几个人的身影消失在大山背面。安妮正在看一则诡异的新闻，一夜之间竟然离奇死亡28人。突然他的注意力被叫嚷声打断，小哥被抬回来带着一身伤痕。坐稳的大家也注意到这个新闻，不安的感觉在所有人心里生根。教练说他要去寻找队员，便关上房门。小黑小白也走进黄昏山谷散步解闷，四周渐渐被黑暗和雾气吞没。教练在昏暗的山路上行驶，寻找小哥的车子和其他队员。可让他毛骨悚然的是，其他队员像人间蒸发了一样，他一遍遍叫着队员们的名字，可昏暗的山岭却只传来了回声。教练突然感到一股莫名的恐惧穿上心头，他不敢再往山里面继续寻找，而是头也不回地掉头下山。而此时另一边的小黑突然醒来，只见四周的草丛都在诡异地闪着光。他艰难地坐起身，突然发现好像有什么东西躺在身边。他凑过去看时，被吓了一大跳，原来是一张极其恐怖的脸，空洞洞的双眼阴森地看着他。那竟然是他的同伴小白。他看不见凶手在哪里，只能拼了命地向旅馆跑去。四周全是鬼影一样的草丛，迷雾里好像有什么东西就在面前注视着他。随着诡异的事情越来越多，种菜的门卫好像看到了什么，与此同时那个东西好像也注意到了他。门卫被吓得跑回房间，紧紧地锁上了门。而此时教练正在打电话报警。突然房屋发生了剧烈晃动，屋内的几个人满眼恐惧，面面相觑，终于摇晃停了下来。但是电话信号却突然中断，他们和外界彻底失去了联系。正当大家还惊魂未定时，门却突然被敲响了，急促的敲门声一阵接着一阵，但是没有人敢打开小门板看一下是谁。随着外面的哭叫声越来越难听，小康被吓得头皮发冷，但他还是壮着胆打开了小门板。结果无论向哪个方向看，门外都是空荡荡的。他们刚想松一口气，一张女人的脸瞬间贴在了门板上，她口鼻渗血，面目狰狞，扭曲着哭求他们放她进来。这时他们才发现原来是小黑，但是没有人愿意把他放进来，因为他们担心外面的病毒已经感染了他。小黑从前门跑到后门，摇着把手绝望地呐喊着。这时外面的浓雾突然飘进了泳池，小黑本就扭曲的脸现在毫无人色。小康出于同情把小黑拽了进来，但等小黑说完了小白的死讯后，他自己也痛苦地死去了。一生要强的小哥放下了嘴硬，他跟女友屡次悲伤的表白，只为获得一个甜蜜的回应。教练现在还在焦急地报警，队友的失踪让所有人心惊。话说到一半，新闻开始放映，大瘟疫来袭，官方发布隔离戒令，所有人只能待在家里孤孤零零。虽然如此，但生活还要继续，大家喝酒作乐排解忧郁，一切都好像恢复到了过去，所有人都在欢声笑语。可诡异的事情就发生在现在，浓雾化成一个人形千丝万缕，他悄悄勾走了一个人的生机，另一个人的性命他也在追着索取。小康和安妮慌忙跑进室内，却发现教练一动不动，散发着诡异的气味。他俩心里一惊，上前试探。时钟就这样一圈圈转移，旅馆虽美，但也再了无人迹。小康独自埋葬了2名队友，可依旧没有信号，得不到外面的讯息。教练一天比一天更加诡异，他好像彻底变成了一个清理机器，让所有东西一尘不染他才满意。这天教练突然插到了厨具，他鬼使神差把所有刀子收起，
教练的心思惹人十分猜忌，他说要给他们找个安全之地，但现在他们面临更严峻的问题，食物短缺把他们逼到了生物两极。小康提议附近有邻居，或许找他们借食物能缓解燃眉之急。小康和教练就这样出发了，他们在阴森的森林里向前走，最终来到了一座破败的庄园。他们撬开锁着的木门进屋查看，一番努力过后，木门吱呀一声开了，两人急忙进屋翻找起来，结果却只发现一些落满灰尘的杂物。这时小康突然发现了冰箱，他十分欣喜，正准备打开，似乎有什么东西正盯着他们。 There's some decent stuff here, but it's not gonna last us forever. It will last me plenty long. 小康和教练回头一看，楼梯口上站着一个面目狰狞的男人，男人正举着猎枪对准他们，两个人手无寸铁，只能试图跟男人讲道理，但是男人十分野蛮，只想杀了他们。教练突然上前和男人扭打在了一起，他体型健硕，很快占了上风，一把抢过了屋主人的猎枪，几声枪响过后，屋主人倒在了血泊里。一旁蹲着的小康要被吓傻了，他不明白教练为什么要这样对男人，因为明明是他们先未经别人允许进入了人家的房子，但是教练已经陷入了疯狂，如果不打死他，我们也得死。小康试图让他放下猎枪，两人也因此扭打在了一起。小康心里突然升起了兽意，他一贯很尊敬教练，但是现在却死死勒住了他的脖子，直到教练没了动静。事后小康假装若无其事，带着猎枪回去，能吃的东西渐渐告罄，三人只能守着饭桌面面相觑。小康看到了什么突然表示惊异，大家顺着他的视线向外望去，看到了什么的小康从房间出来，结果迎接他们的是教练的尸体。没有人知道隔离的日子什么时候过去。这天安妮贴心送上饮品，让小康的麻木突然决堤，他记忆里满是金灿灿的快乐，咖啡咸咸的混上了泪滴。食物耗尽，小康于是把野蘑菇采集，小哥也看出了他对安妮的隐晦心意，但他知道自己是寿数将近，只能默不作声，把无力藏起。小康用蘑菇制作了大餐，美味让大家回心转意。饭后大家一起围坐在沙发，结果却听到病毒肆虐的绝望消息。他们拿出最烈的酒麻醉自己，醉了的小康想到敬爱的教练，崩溃大哭，说出了他的死亡原因。原来这都是小康的把戏，为了欺骗良心设计的诡计。但小康的本性终究是善良的，他承认了所有的经过以后开始哭泣。众人听后只能摇头叹息，没有人敢断定那种境地他做的是否合理。隔天小康在沙发上醒来，昨晚大家都烂醉如泥，他发现小哥已经站在窗户旁边，招着手让他轻轻过去。小哥怀着浓浓悲伤，好像下定了某种决心，他一遍遍嘱咐要小康照顾好安妮。他早已看出小康对安妮的执念，但是没有办法，他知道自己马上就要死了，看到之前那么强势的一个人，现在却如此虚弱无力，小康的内心百感交集。他重重地点了点头，说：“兄弟放心。”小哥的内心好像有石头落了地。当天夜里，他便在床上安详地闭了眼。之前一支庞大的队伍，现在只剩下2个人，摧残就是这样措手不及。解除隔离的日子遥遥无期，小康准备了浪漫的烛光晚餐，安妮也逐渐走出回忆。他们决心，如果一直出不去，余生便永远待在一起。两人开始变得越来越亲密，他们渴望着肌肤之亲。但他们又一次踏入泳池时，突然又出现了浓厚的雾气，但这次雾气没有攻击他们，而是和他们保持了距离。劫后余生的两人喜极而泣。最后的最后，真相终于查清，原来是外星人操控人工智能释放了雾气，雾气可以杀死一切的人类。但是现在外星人已经撤回攻击，大难不死的两人终于可以离开这里。他们拉着行李，手挽着手，一起向山下的大道走去。其实城市也基本变成了废墟，但这都无所谓。能够走出旅馆对他们来讲就是最大的欣喜。故事到此就落下了帷幕，但是我突然想到了三体。托马斯·韦德有句名言，在这里我不方便提起。小康和小哥就跟韦德一样，都牺牲良心换取更大的利益。介于他们处在两难的境地，难道就能给他们轻易下个定义？所以摆在你面前的是2个选择难题，要不要为了生存牺牲敬爱的人，要不要为了最爱的人牺牲自己？